那现在呢，我们这个讲座会我们正式开始。首先呢，我要介绍一下我们的老师呢，是来自台湾，他是台中人，他名字叫王世明老师，所以他在这里呢，我们很荣幸的呢邀请到他来做一个讲座会啊。这个讲座会呢，就是讲的就是跟心灵与信仰、这种健康身心的咨询的研习会。那么黄世明老师呢，他很精心的研究佛学啊，已经超过30年，应该有30年。还有，他对心理学呢、八字呢、紫微斗数呢、风水呢等，已经有30多年的经验了。那么他在台北呢，还有台中、高雄、台南，他们都设有一些讲堂啊。那么就是讲堂来做这个教学的服务，所以他的著作呢也有好多本，就是10多本的著作啊，就是写这些命理的书籍。那么这个学生呢，他所教出来的学生也超过1万个人了，服务的人数呢更难以计数。所以今天我们很荣幸的能够请到他来这里，做这个讲座会。请大家给他一个热烈的掌声。OK， 老师开始。今天很高兴能够来到这个我们新加坡的福建工业来跟各位结缘认识所以我要特别感谢我们这个福建工会的这个会长再来感谢我们这个苏文通苏先生苏师兄，还有这个福建工会的这些理事们还有我们这个新加坡的这些好兄弟好姐妹那刚刚这个苏师兄大概有把我的一些简历呢稍微介绍了一下那事实上呢，如果要我来跟各位再来自我介绍一遍的话呢，可能要介绍的是要让各位呢稍微有一点兴趣的这样的一个生平经历那我这个大概写了一下。我在台湾，正确来讲的话呢，其实跟在座的福建工会的理事出身呢很类似。怎么样很类似呢？我们的家族在台湾就是一个工厂世家。什么叫工厂世家？就是爸爸啦、叔叔啦、舅舅啦，都是开公司的。所以我从小就在工厂长大。有一些工厂呢，可能大家就比较熟悉，Jack 做脚踏车的，我想新加坡应该也有了目前是全世界最大的脚踏车制造工厂，在台湾、在大陆都有工厂我舅舅就是里面的大股东当然不是所谓的大，不是大老板了但是里面的那些股东呢，大概有4、5个啦，大概1半以上。差不多都是我们认识的这些叔叔啦、伯伯啦那我叔叔呢曾经是台湾股票上市公司呢股值非常高的一个叫做光学镜片的总经理也是里面的大股东。我们家自己也有开工厂，做什么做电器产品，做电扇、吊扇一些家用电器产品。后来也有到大陆设厂。所以我从小呢就在工厂长大。我15岁呢就会操作很多机台。所以我在19岁的时候呢，因为在我爸爸有计划的栽培之下，我就当上了我们台湾最年轻的品管科长。因为我们知道那个工厂，我们在台湾以前规定，你东西要销到全世界去，一定要设立
这个品管啊，所以现在很多什么叫 ISO 啦、9001啦，在台湾叫做 CNS 啦。我在19岁就全部学会，我在25岁就当上我们公司的总经理。所以我的出身背景呢，我才会跟各位来分享介绍，跟在座的开公司的、当老板的都很类似。但是呢，在我整个的发展过程当中呢，我在25岁呢，我期许自己要成为我们台湾所谓的创业青年楷。我们台湾有这样一个选拔了哈，就是年轻人可以把事业做得很好，你就可以成为被政府这样遴选出来的一个创业楷的代表。我是有这样的机会所以我在工厂里面呢学的东西非常多，包括生管、品管、制造、国贸。我26岁我就到埃及去做生意，很难想象的到全世界各地我就做生意。所以我年轻的时候呢，对自己是这样的一个期许，要成为一个像我舅舅一样，像我叔叔一样，像我爸爸一样，当一个大老板，赚很多钱可是很多事情都莫名其妙的来发生了。什么事情发生了呢？我发现我跟我爸爸的那个理念呢，我是总经理，他是董事长，我们很多这个做事情的理念呢，常常会发生冲突所以在很多冲突情况之下呢，我就去思考说，那怎么这样的一个自己的父亲，我会没有办法好好的跟他相处？那很多事情呢，3、2句话呢，就大小声，就吵架。那他也不理我，我也不理他，甚至我们今天吵到怎么样？美国的客户来了，大家在那个会议室里面开会，可以吵到呢，跟我爸爸说呢，来，我们到会议室外面先吵一架打一架，然后再过来跟客人怎么谈那个签订单。那这个蛮严重的，对不对？就在客人面前吵架。所以这辈子吵到我这个28岁的时候呢，真的觉得受不了，所以呢，只好忍痛离开我爸爸的公司。那因为这样子呢，我父亲要跟我断绝父子关系。因为怎么样？公司我不帮他管，而且那时候我思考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说，难道管理这个公司，做一个企业家，做一个大老板这个是我真正想要的吗？我一直思考这个问题，而且我从比较年轻的时候呢，对这个命理学或者对这个心理学，我就很有兴趣。当然最重要的原因是我要去了解说，为什么我跟我爸爸常常会起冲突，没有办法呢，好好的跟他相处。那我会有这样的怀疑，不是没有原因。为什么？我们家有4个兄弟，我是老大，我爸爸就不会跟我弟弟吵。如果说我爸爸是个脾气很坏的人，对不对？好像跟我们家里面的，跟我妈妈，跟我这个4个兄弟啦，应该都会不合他们的缘结果不是，他就特别喜欢跟我唱反调。那跟我弟弟呢，就很好沟通但是我弟弟呢，并没有在工厂里面服务，所以他是学校研究所毕业以后呢，就到我们台湾很有名的这个中华电信研究所呢去上班，做那个工程师。所以到最后28岁，我才受不了。大事小事，有事没事，反正呢工厂生产制造呢也要跟我吵，跟客户签订单也要跟我吵客户要求什么时候出货，我答应了人家，他就可以去私底下又变更。比如说我这个要先出给这个陈先生的货，这个月要出，结果他私底下答应这个王先生也没跟我讲就要求工厂把这个货先出给这个王老板，就害我这个答应陈先生我出不了，那这个很糟糕，你知道吗？所以我离开以后呢，做什么？我在思考说，我应该做什么比较适合。结果那时候呢，我发现我很喜欢
建筑设计。所以我开始呢又去学校读建筑系，学做建筑。好，所以在30岁的时候呢，自己就开了一家建筑设计公司。所以这个房子我都会干。那做这个建筑设计公司呢，刚开始呢工作做得还不错，帮人家设计房子，帮人家盖房子、盖别墅，甚至那时候台湾，有很多这个建筑设计公司了我们都会跟他合作。但是呢，好景不长，过了没3年呢，就是遭逢台湾房地产最凄惨的时候。那一下子，工作事业是不是有出问题？那更糟糕的事情呢，你的工作不稳定，很多房租、很多薪水，你要去支付，是不是就有压力？那人有压力，烦恼会不会特别多？心情就会不好啊。那时候我已经结婚了，那我的前妻，我们是从学生时代就认识的。我虽然对家庭也蛮负责的，对感情也很重视，还生了2个女儿。那个时候，大女儿已经5岁了，小女儿已经3岁。那在讲到我前妻的爸爸，就是我的前岳父啦，是当地地方的前3大首富。我现在想一想呢，这个我周遭的亲戚朋友，你知道吗？长辈了每个都有钱的不得了。包括我的前岳父也是很有钱。但是我自己在工作的过程当中呢，我跟很多人一样，就面临了什么？第一个，你看跟我爸爸的相处压力，所以他跟我断绝父子关系。从此以后呢，我有将近20年没有跟我爸爸讲话，他不跟我讲话，我也不跟他讲话，2个就当空气了。这样糟不糟糕？也很糟糕嘞，那事业也发生问题，压力很大。月底一到就开始烦恼，哇，薪水怎么办？房租怎么办？下个月新的工程能不能跟客户签约？整个房地产都下来了，不景气，也没有人要买房子，也没有人要找我盖房子，压力是不是很大？很大。那回去当然，跟老婆呢，偶尔就会摆个臭脸给她看啦，那她要我这个放暑假了陪她出国玩啊，去日本玩啊，那我也不要啊，为什么？心情不好，哪有心情玩嘛？一件很糟糕的事情就发生了，因为我的前妻是在我舅舅的公司上班，有做那个 Jack 脚踏车上班，他就发现，既然你不理我，不关心我，我就去找别人来关心我嘛，我就去找别人来陪我嘛，这很糟糕，就跟他办公室里面的男同事发生了所谓的办公室恋情。来讲直接一点，就是我的前妻啦，就发现呢，有人比较能够喜欢他、照顾他、疼他，所以他就要跟我分手。那各位体会一下，这样有没有很惨？工作有压力，钱付不出来 ，case 然后家里又发生问题了，也就是说，对不对？应了一句话：夫妻本是同林鸟，对不对？这个大难来时呢，应该是要互相扶持、互相打拼嘛。结果呢，各分飞，惨了。一搞，事情一爆发，讲务实一点，我那个前妻的男朋友呢是泰国的华侨，他并不是台湾人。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公司那时候要引进200多个泰劳到台湾去公司上工作，那要不要需要这个翻译？跟过去台湾管理，所以他并不是台湾人，所以事情发生呢，他的男朋友就被遣返回泰国，那我前妻机票一买就跟他回泰国去了，那一下子2个月没有任何的消息，各位去体会一下那种情形，如果换成在座的各位，你会好不好受？会不会好不好受？你就看2个女儿，一个5岁，一个3岁。好，就跟你讲，问爸爸说妈妈在哪里？你完全不知道他跑到哪里去，这样知道吗？你就知道他飞机一坐就出国就对了。
你去各位去想象那种场景，所以到最后呢，我是要把我建筑公司收掉，没办法去，就是没有那种心情去经营了。好，那还好，我刚好提过，我的家境还不错，所以呢，把公司收掉以后呢，结算一下，还有一些负债，以我们台币来讲，它100多万了，100多万，那就跟我妈妈就支持一下，我的弟弟就支持一下，当然我的爸爸是免谈啦，因为他已经要跟我断绝父子关系了，所以就勉强把那些债务，先透过家人的帮助，有没有？先把那个钱还掉。可在这个当下呢，我就开始思考，又在思考一件很严肃的问题了，就是说，为什么我会这样？我觉得我很努力啊，我在学校的成绩就是第1名啊，人家那个建筑系要读4年、5年才读得完，我2年就把它读完了开公司当老板。最后自己做建筑设计，当设计师，我都比别人努力啊！每天都在很努力的读书、用功、跟客户接洽、跑工程。那为什么会这样子？所以可能在座的有没有去思考这个问题？思考说，为什么这么努力工作，我还赚不到钱？为什么对家庭这么负责，但是莫名其妙的我的老婆、我的前妻也不跟我共体时间那一有压力，他就说他不爱我了，他爱别人。那我爸爸跟我相处，我也没有办法呢，好好的跟他来互动相处。如果我今天好好来跟他互动相处，我搞不好早就已经成为台湾另外一个非常有钱的企业家大老板，青年才俊。为什么这些我都没办法？那搞到最后呢，应了一句话叫“妻离子散，负债累累”。我思考这个问题。但在思考这个问题的当下呢，我也去请教很多老师。其中最有趣的一点呢，是我去请教一个我们台湾的师傅。大家知道，我们台湾有非常多的老师或者师傅呢，他们都具有这种神通的能力，我们就称为叫通灵了哈。他就可以看到我们的前世今生，甚至可以感受到呢，我们有没有一些冤亲债主跟着我们在干扰影响我们。接着我们在座呢，我们那个 Kate， 我们那个苏文东苏师兄。他的这个学文，他4月份到6月份就到台湾去上课，那接下来呢，他也会在新加坡用他在台湾所学到的这些知识跟能力来为各位服务。我们在这个上课的行程表里面呢，我都有帮他安排出来。我们这个学文 Kate， 他已经具备有这样的能力。什么样的能力？就是所谓通灵，可以跟仙佛菩萨，或是跟你的冤亲债主来沟通，甚至也可以透过很多方法占查或是卜卦来了解到你的3世因果。那我现在回过来谈说，我去请教很多师傅，我就问他说：“师傅，为什么我会这样子？”我的师傅看了我的八字命盘，然后呢，跟我讲了2个非常重要的结论。他说，第一个结论，你的老婆，那时候是我的老婆了哈，很麻烦，她遇到了她前辈子的儿子，所以呢，她现在呢就很想为她这个男朋友呢来照顾他，甚至来为他开创他的事业。从台湾带了100多万的台币飞到泰国去，要帮他开店做生意。因此他跟我讲，你现在当人家的老公遇到他前辈子的儿子，那这个当妈妈的都是这样子。有了儿子就怎么样？不要老公了，
所以你要有心理准备，啊，就是你要把你那时候你的老婆哦，从她男朋友身边要把她给所谓啊，等他回来会把她抢回来好了啦哈，可能没那么容易。哇，那这个当然我一听哦，真的是这样子吗？哎，后来我事后一查，哎，真的这样子。她男朋友呢，比我那时候的老婆还小2岁。啊，那一年我记得我的老婆呢30岁，她比她还小2岁。结果她在泰国也有娶老婆，也有小孩，可她就是要跟他跑。哦，这个打击，就让我慢慢去体会到呢，原来呢，我们人呢，在跟人的互动过程当中呢，会很严重的受到这个前辈子3世因果的干扰影响，然后会让人很莫名其妙的做出呢，我们没有办法用理性、用客观去思考的一些行为。所以我的前妻遇到这样的事情呢，她都没有办法控制了，就跑掉了，女儿都不要了，啊，当然事后不是不要，她还是有回来了哈。那当然我也知道跟她结束这段婚姻的。再来谈到我跟我爸爸，这个师傅就跟我讲，哇，你这个爸爸啊，多有趣呢。他说我前辈子是当官的，做官了啊。我的爸爸被我误判，觉得好不好玩？来跟我讲，因为我的爸爸呢，他这辈子有一个坏习惯，就是他讲话比较喜欢，我们讲台湾就是喜欢讲话，然后有时候讲话讲过头，或者讲不实在的一些话，啊，所以他因为这样子呢，啊，可能就被小人陷害。那我前辈在当官的时候呢，我没有去查清楚人家把他陷害的这一些事实，我把他判死刑。所以他这一辈子回来当我爸爸，换我当他儿子，那惨了，他要不要把他前辈子受的冤屈通通要回去？要，所以对我特别坏。那我在工厂里面呢，为他我们说尽心尽力的做牛做马，但是呢，都得不到他的认同跟欢喜，最后只好自己出来。再来第3个重点呢，这个我这个老师又跟我讲，你前辈子除了当官，误判了很多案件，因为你太这个我们在很多人都是太自以为是了，都贡高傲慢啊。那所以呢，你把人家判了很多冤狱，没有去把它查清楚啊，所以呢，你这一辈子就会有很多是非小人来找你麻烦。所以很多人莫名其妙，本来是好朋友哦，相处了4、5年之后呢，你一个很好的好朋友哦，突然莫名其妙会来陷害，讲你一些什么口舌是非。那这些现象呢，果然在我的生命过程当中呢，一而再的不断的发生。那我当然就要问我的老师啦，说那我该怎么办？我的老师跟我讲，你要好好的来行善布施，为众生来服务。然后告诉众生这些3世因果的可怕，然后来帮助大家怎么样去改善他们这个不好的因果业力，你才能够化解你前辈子做了这么多坏事的所该遭受到的果报。不然还有更严重的，我听讲。天哪，还有更严重了！什么叫还有更严重了？我老师跟我讲说，我那个时候34岁，你可能再活不过5年，你会有很严重的意外血光之灾。那再来一听你就要紧张了啊，因为很多事情都一一发生了啊。跟爸爸的关系，家庭也毁了，事业也完蛋了啊！那
接下来他讲会有意外血光，那你总不能够不把它放在心上喽。我那时候绝对不会说跟我老师呛架说，你这个搞迷信呢，好歹我也是研究所出来的，我也是读书人呢，我也搞过大公司，当过大老板呢，我相信你这些有的没有。那时候我很乖，不敢。事实上，我觉得我是一个非常聪明的人，读书、创业，一点都不输给人家。但这个时候，不得不相信，为什么？一件一件都发生在眼前啊！所以我说，那请问老师该怎么办？那时候也开始接触一些佛法，知道善恶自有报，就知道这三世因果的关系。所以呢，又学了易经以后呢，易经第一句话就告诉我们：祸福无门，为人自招。就我们这一辈子的好运，我们这一辈子的坏运，不是别人加诸在我们身上的。这个人要来害我们，不是他故意要来害我们，是怎么样？我们前辈子有害过他，所以我们这次被他害，他不好而已，刚刚好而已。就像我爸爸，为什么他要这么讨厌我？为什么他不去欺负我弟弟？他就要来欺负我啊！因为我曾经做了伤害他的事，那这一点我就要慢慢的去接受啦，不能再讲说这是迷信啦。你从很多佛经，这些佛菩萨告诉我们的道理，还有从我这个老师跟我讲的这一些，印证啊，我接受。那我接受该怎么办？你要赶快学明朝的袁了凡他写的《了凡四训》那一本书，你要赶快发愿，你要做3000件善事。我说好，那我愿意发愿。我愿意学佛，我愿意懂三世因果，我愿意发愿。我说我发愿，我这个时候负债100多万，事业也没了，什么也没有了那我能做什么事？我老师说，你不是很年轻的时候呢，有兴趣也学过易经吗？也学过一些八字吗？我说对呀，有学过有学过，你就拿这个来帮人啊。那我说好，那我愿意。也毕竟我学过，我会，但有没有很会？跟各位报告，绝对没有像现在这么会，就一点点会而已嘛。因为就平常跟一些老师上课私底下学过而已然后有学过就好了。你有一点会，你就可以去帮人家来服务。我说我愿意发愿，所以从此以后呢，我在台湾为人家看这个八字命盘，为人家卜卦，不收任何的红包跟供养，到现在都是依然如此。然后开始呢，跟人家上课。所以那时候帮人家这个看八字或是卜卦是怎么样？我在台湾常笑着讲就像呢，我们台湾有那个 7-Eleven。24小时服务，直接服务到家。所以有一阵子呢，那时候我还在台湾还没有设佛堂的时候呢，常常这个下午呢3、4点呢，我电话就响了。黄老弟，晚上有没有时间啊？说有啊，因为那时候也离婚了嘛，对不对？就是独家寡人一个嘛。黄老弟有没有空啊？晚上来我家吃饭。我说好啊。3、4点接到这个电话，我就知道请我去他家吃饭。有没有什么好看的事啊？当然有好看的事叫无事不登三宝殿虽然不是吃鸿门宴，但也绝对不是白吃的晚餐现在跟这个老哥一起吃饭了，吃好了，黄老弟我这个儿子今年要考大学联考了你要不要帮我看一下帮我卜个卦？说好啊，来。所以呢，每个礼拜有3、4个晚上都是在这些老哥啦、这些朋友家里面吃饭。所以吃完饭以后呢，就开始帮人家卜卦啦，帮人家看八字啦，那给他一个非常好的引导跟建议。那到最后呢，也开始出来跟人家上课。那我要跟各位来分享我的过程经历呢，我就是要让各位慢慢
体会，当你在工作上，当你在婚姻感情上，当你在身体健康上有了这些问题，不要自怨自艾，不要去埋怨别人，要赶快找出原因。因为你不赶快找出原因，就像一个人生了病，你不赶快把你的病因找出来，再来抱怨有用吗？没有用。所以呢，我赶快把我的原因找出来之后呢，去做这些行善补施的功课。那我的厄运有没有开始好转？跟各位报告，我厄运开始好转。最明显的一个事件，真的发生了。我说我34岁呢，8月，35岁呢，哇，就开始到处跟人家上课啦、服务啦，啊。我36岁，我记得很清楚，6月7号傍晚6点30分，开着一辆这个小轿车，被一辆油罐车啊，你们看过那油罐车吗？那油罐车是好大那个车头，有没有？直接冲过对面车道，把我那辆车迎面对撞。就这样直接撞上，那时候的感觉啦，跟各位报告，我远远的看人家油罐车开很快，然后呢，我本来是开在内线道，但他从对面就他一直偏，一直冲到，我就看他一直冲过来，我赶快闪到外车道，有没有闪过？没闪过，一样就这样被他冲到，他感觉就跟什么？跟被飞弹打到没什么两样。你明明看他过来，但是速度很快，因为我速度很快，那速度也很快，就这样撞上。就直接撞到什么驾驶座这边，那这样撞到了严不严重？可以跟各位报告一下多严重了哈。我们知道那个车子钣金是一片一片在钣，对不对？哪片撞凹了去钣哪一片嘛哈。后来我那辆车呢，全车的钣金没有一块完整的，就整辆车是扭曲变形。那车拖到修理厂去。那辆车只有开1年多而已，还算蛮新的车哦，好1年多。那个技师检查完之后呢，就在那检查报告给他盖上一个章，然后就签名。那个章上面就2个字而已，作废。那辆车作废了，为什么作废？你这没办法修。第一个，没有一块钣金是完整的，那玻璃都破掉了。再来，连那个引擎啊，那引擎气缸整个都裂掉了。各位请看那个撞击力大不大？好，所以车子整辆毁掉了，作废。还有更严重的，我们以前戴的眼镜，这镜片都是玻璃做的，不像现在是树脂安全镜片，这个镜片都碎掉。你看这个镜片都碎掉了，你的骨头会比这个玻璃镜片硬吗？不会。所以呢，被救护车送到医院去呢，医生检查 X 光扫描了一遍，竟然发现这个人好奇怪，我好奇怪了，怎么奇怪？全身上下竟然没有一个地方骨折，就是骨头断掉、裂掉了，通通都没有，好奇怪。但是很危险因为后来醒来，医生跟我讲，你这个没有骨折更危险，怎么样？脑震荡啊，颞出血啊，搞不好肝啊、肾啊都被震裂了，对不对？我住院观察。到了8点多，我的家人来了，还有跟我上课的一些学生来了。我一个学生很有趣，一来就跟我讲，老师，我要出门之前呢，我听到你车发生车祸，出门之前呢，我就有帮你补了一个卦，看你这个事件怎么样。我补出来的卦叫天风过变，乾为天。我一听我知道，安了，我没事了。你会听到一个乾为天，天一个天的卦出来，天就代表什么？神明嘛，老天嘛我就知道怎么样。我这一次的车祸事件，为什么全身检查都没骨折？医生说要观察没有内出血，但我知道已经没事了。
天上的神明菩萨下来保佑我，因为我有什么？我2年前有发愿，我有做行善布施，不然36岁就要死的人了。你说我这个老师讲的应不应验？你5年内会有很严重的意外情况发生，你要赶快发愿，不然你就死。所以你看这个事件，这个车祸严不严重？超严重的啊！人讲难听一点，除了一些外伤被玻璃割伤之外，几乎是叫毫发无伤。当天晚上11、2点，我肚子饿就吵着要吃东西，瞒着护士呢，偷偷去买了面包、牛奶回来吃。那医生硬要我住院观察了10天，我受不了了，一直吵着要出院，还要我写出院切结书。那这一些呢，都是让各位去体会，一个人你会发生这些莫名其妙的事件，绝对不是莫名其妙，绝对都有一些因果业力，有一些你的好运坏运在干扰着影响着我们。那今天老师，我愿意在台湾上课，甚至我愿意呢，远道重洋的来到新加坡跟各位上课，来跟各位分享。其实我最后一个目的，我就是要告诉各位，这一些三世因果，这一些会让你事业不好，会让你身体健康出问题，会让你的财运不佳，甚至会让你莫名其妙跟你的老婆吵架，跟你的小孩子吵架，他们都是有原因的，不是莫名其妙。所以你一定要找到方法去了解你的原因出在哪里，去找到方法，从了解你的原因之后呢，赶快去把这些问题化解掉。所以我常常跟各位分享，我是一个改运很成功的人，我都可以把我36岁都要死掉的死运，我都可以把它改过来。后来我又开始上班了，工作。但是我工作的话呢，常跟很多人分享，我1个礼拜7天，我上班4天。要不要工作？要不要赚钱？要，因为什么？我跟人家服务，我跟人家看巴士，我跟人家这个做这些服务，我有没有收红包？我没有嘛，所以我要不要工作？当然是要啊。我服务3天，跟人家服务，跟人家做义工甚至我们那时候台湾很有名，慈济有没有？是慈济帮忙。一方面更进一步的来学习这些佛法，参加法会、拜忏、念经，甚至也做很多义工。尤其那时候慈济在台湾正在发展的时候呢，办的活动特别多，像这种讲座了我们那时候了20几年前在台湾就常常办了，场面比这个更大的几百个人的那种场面呢，我们都帮忙办过。所以4天上班，3天做义工。怎么样叫改运成功？开始工作上班，做业务。我第3个月是成了我们公司的榜上新星，就是那什么业务那什么名人榜、名人榜吗？我就上榜了。我1年后，我的业绩就是我们公司里面的前3名。我第3年就把我那个跟我家人借了100多万的债务呢，就还清了。我总共工作了6年。以前做建筑设计呢，哇，那个金额来，那做建筑的金额都很大了。在我们台湾来讲，几百万、几千万进来要出去，进来要出去了，忙了几年了。你看公司钱算，还负债100多万，结果现在来这边上班，业绩都公司前3名，身上累积的现金呢，在我们台湾来讲上千万，开的也是进口的车子，住的透天的4楼透天的这种大房子，工作也很顺利，业绩也很好。
所以各位去体会，有没有感应成功了？感应成功。那讲到这里呢，我们就回过头来讲说，那老师，你讲这些道理我们都懂。很多佛经呢，如果各位去参加一些佛事的这些法会啦、共修啦，这些出家师父呢，或者这些老师也都这样跟各位讲。哎呀，讲你为什么这么辛苦啊？因为你业障深厚啊。那讲你为什么会跟你儿子不和？因为你跟你儿子前辈子是冤亲债主啊。对，可是他们讲的，我们听到最后呢，我们有一个感觉就是说，那些道理我们都懂啊，但是这些道理放在我们个人每一个人的身上，那到底我跟我的儿子是出了什么关系？我跟我老婆是出了什么关系？那你说是冤亲债主哦，还是我未来的运势到底怎么样？还是老师哇？那照你这么讲，是不是你要我们每一个人都跟你一样那飞到台湾去找你帮助过你那一个老师？那这样会不会很麻烦？好像也很麻烦那我可以进一步来跟各位分享。接下来，你要如何来了解你自己，甚至了解你的儿子，甚至了解呢你未来整个事业的发展，甚至了解你有什么样的个性，了解你有什么样的才华，知道你前辈子跟这一辈子的关系什么样的关系。我可以告诉各位，你不需要去找什么台湾的老师，你也不需要呢，就只听了这些这些法师或这些老师跟你讲的只是一个你已经知道的道理，就像老师刚刚跟你分享的这些，听一听，好，没有错，好像是我这个黄老师的故事，但是呢，反过用在你的身上，老师，我跟你又不一样，是不是？你是台湾人，我是新加坡人啊。你跟你爸爸的互动关系，我跟我爸爸关系很好啊。我现在是跟我儿子的关系不好啊。所以我的故事，某方面来讲，可以全然套用在你的身上吗？不行的嘛，对不对？那我到底哪里出了问题？我们在中国就是有非常好的一个学问，这个学问呢，就叫做八字。这个学问呢，就叫做易经。各位知道八字易经在我们人类文明历史上已经有多久了吗？你绝对难以想象的久。人类文明历史我现在不要谈中国，全世界这个时代的人类文明历史，我们可以查出来的史料典籍告诉我们，易经在中国8000年前就已经有了，8000年前啊，几乎是全世界最古老的文明文化。八字5000年前就有了，八字谁创的？皇帝创的。易经谁创的？神农氏创的。神农氏，新加坡应该也认识吧？叫五谷大帝，有没有？神农氏创的。所以这两个学问够久，久到令我们难以想象。但是我常常讲，这两个学问都不是人发明，因为你说在8000年前，在5000年前，人有这样的智慧吗？各位去体会哦。8000年前还有文字吗？我们现在所用的这些中文字，谁创的？仓颉嘛，对不对？仓颉是多久年前的事？黄帝时候5000年前的事。那时候这些文明文字才出来，所以你说这两个的文明，这两个文化够不够久远？那我可以跟各位报告，这两个不是给你搞迷信，这两个是有所本的，这两个是个学问，这两个如果你去了解的话，
不是像各位想的那么简单啊，就是来，老师啊，帮我算算命，看一看。那算算命看一看，好了，说你3年后会破财，说你2年后会跟你老婆离婚，难道就这样算了吗？不是的。所以如果你把这个学问是用这样的一个角度来看的话呢，表示你太肤浅了。这个学问呢，我常用一个比较简单的比喻。我们每一个人拿到这一张所谓的八字命盘，它就像什么？我们去医院做了身体健康出来那个什么身体健康检查报告表啊。所以这张八字命盘就像是什么？全身的身体健康检查。好了，我们都知道，你拿到医生给你的身体检查报告表之后呢，你接下来一定问医生啊，医生，麻烦跟我讲一下，我哪里出问题了？要不要这样问？哪里？医生，我是不是肾比较不好？医生，我是不是肝比较不好？所以我就常常觉得容易疲倦啊，容易累啊，是不是这样子？第二步，我们要赶快问了，医生啊，那我该怎么样去治疗啦？如果严重一点，马上就要治疗了；不是很严重，我该怎么样去保健？对不对？吃一些营养健康食品啦，怎么样来改善我这个不好的病症？不然放着不管，会不会越来越严重？一定会嘛。对，这是身体健康检查报告表。不是告诉你说，对了，你3年后你的财产会被你这个劫财破财了光光了。那好，那算了，就回家睡觉了。不是这样子，还要进一步的去了解。那现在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呢，那老师来跟各位这边1个小时、2个小时的座谈会把我的故事跟各位分享，甚至呢告诉各位这个命盘呢就是一个很基本的这个身体健康检查报告表。那可能各位拿到这张命盘，好看一看，老师，就有看嘞，它上面都是中文字嘞，都没懂嘞，不知道是什么意思。我说什么意思？很简单嘛。为什么要上课？其实我最喜欢做的就跟人家上课。为什么喜欢跟人家上课？用台湾经国书里讲嘛，我要给你鱼吃，还是我教你钓鱼？我当然教你钓鱼嘛。我不要给你鱼吃啊，我教你钓鱼了，你不但自己钓鱼，自己还有得吃，你多钓了鱼还可以怎么样？还可以分给别人吃哎。我喜欢做这样的事情，所以我喜欢上课。我的责任很简单，这是你的身体健康检查报告表，这是你前辈子做了什么好事坏事，带到这一辈子的成绩单。我第一个任务，我要不要教你看得懂它？要。我教你看得懂它，你知道你哪里出问题，你就会针对你的问题，要不要去注意，要不要去改善？要。你不但会看你自己的了，你的家人朋友会不会看了？你会看了，就可以像我20年前一样，到处去帮人家看了。我再跟你讲一个案例，我跟各位分享的都是真人实事，包括我自己的故事。现在跟各位讲的第2个故事，我学会了这个以后，各位知道我第一个帮助的是谁吗？我自己的3弟，自己的弟弟。我自己的弟弟怎么样？他读那个土木工程系，台中很有名的国立大学毕业，土木工程系哦。到我们台湾的所谓水利局去上班，因为我们那时候来讲，新台币1个月也5、6万了，中高以上的生活收入哦。你知道他们那个水利局管了台湾有一条非常有名的溪，叫做大甲溪，一直到什么？到什么梨山啦中部这一条溪，他们所管的预算，一年呢以台币来讲，就有300-400亿，因为这条溪整个上去有7、8个发电厂，
水力发电厂嘛，所以预算够不够？多。但是我弟弟去上班以后，做的高不高兴？不高兴。为什么不高兴？为什么有300-400亿？因为有没有很多工程？比如你那个河川要不要去疏浚？那个水库要不要去疏浚？然后河川旁边有很多那个我们有种了很多那个所谓产业道路，有很多这个果树树林他们要不要去规划？所以看有这么多的工程，他要去监督，要去审核，要去发包，所以呢，常常去巡一趟回来之后呢，人家送给他一箱水果，上面放2层是水蜜桃，下面是什么？几十万的，那个叫什么？那个叫红包。这样了解了吗？我弟弟每次带着那箱水果回来，都不知道该怎么办。那赶快拿去给人家所以你说要收也不是，不收也不是，做得很痛。他就来问我说：“老哥，帮我看一下，我这个工作该怎么办？”我直接跟他讲：“你这个工作不能再做了，你再做2年，你一定会有劳役之灾。你收了这个叫贪污，因为你现在是公务人员贪污要不要被关？要。你看我上任的总统陈水扁都被关了嘛，贪了几10亿嘛，你不收，你们局里面的同事都有在收呢，你不收，你会不会被你们这个上面的科长或者你们同事排挤？初步是工作量很多丢给你做，再接下来怎么样？搞不好会不会涉及把你陷害？因为你不收就不是我们同一派的。所以公务人员某程度来讲，是不是这样的一个现象？他很痛苦，不知道该怎么办。我说你要赶快想办法离开这个单位，不然这2年绝对有劳役之灾。他说怎么办？我说你不是对那个当国小老师也很有兴趣？我们在台湾就是你要去当国小老师，可是他不是学这个所谓师范这一科出来，你知道吗？所以他要当国小老师，还要怎么样？还要重新去考。你看那人大学毕业了，我们台湾都当兵回来了，那个时候都已经怎么样？28、29岁了，那现在还要当国小老师，还要去考，考上了还要读，读完还要当实习老师。也就是说呢，他想要当老师，从考上实习，当上正式的老师，最少还要3年。这3年内都怎么样？都是没有收入的。他来问我，不然我想去考这个老师，国家老师。一去跟我爸爸讲，